5G 商用一年多来，运营企业努力克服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，加快推进 5G 网络建设，已经初步建成了全球最大规模的 5G 移动网络。截止到2021年2月底，累计建成 5G 基站 79.2 万个，独立组网模式的 5G 网络已经覆盖所有地级市。5G 终端的连接数已经达到 2.6 亿，为 5G 应用推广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